大家好，我是小凤，今天我要出街了，因为前一段时间不是看了一台车嘛，比较喜欢，而且很多人都很喜欢的。之前呢也和他谈了价格，那价格他一直都没有少给我，所以说今天呢决定再去和那个老板再去谈一谈。是哪一台呢？就是那台呀，就是里面红红的，外面是白色的那台，就是之前和我的好姐妹柯柯开的那台，就是带几个好姐妹一起去兜风的那一台呀，保时捷。就是价格我�觉得有点贵了，30几万，我看看能不能再少，叫他让他再少几万，觉得价格是有点高了，所以今天呢再去谈一谈，看一下什么情况先。看我这个，我都准备好了，这个我都准备好了，先拿去先啊，走了，看一下，倒的要命，哎，你好，小芳，老板，你好，小芳，老板，你好，怎么这么早啊？今天是啊，我今天要来看车了。哦，看什么车啊？因为看了这么多台呢，我还是觉得那一台好看。哦，那一台？我好多好姐妹都说那台好看，就是那台白色那台保时捷。哦，白色的保时捷啊？就是里面红色那台啊。哦，那台啊，那台你来晚了哦，已经卖了哦。你看好，你要不再早一点定下来？这么快就卖掉了？是啊，已经卖了哦。是哪天卖的？哦，前两天，你看合适的话，你要不下手？等我吗？等不了啊，人家马上都要了，人家都喜欢了。天哪，你看我今天我银行卡我都带来了。我银行卡带来了。你看我银行卡我都带来了。哦，是存款的哦。是定金。定金啊？钱款没有那么多。哦，还没那么多哦，不好意思哦，来晚了。哎呀。真是的，那台红色我好多姐妹都喜欢，那里面是红色的，蛮好看。哦。那其他的我都看不上。其他看不上是不是？哦。那你看一下这个，这个合不合适？这个。你那台保时捷多少钱嘛，姐姐？哦，那个啊，那个36万了。三十六万。嗯。天哪，这个。嗯。哪个土豪这么快就要了？是啊。这个宝马，你看一下这个合不合适？还是开宝马不好看。啊，是啊。女孩子开宝马就有点太凶了，我喜欢那种温柔一点。啊。那没有哦。啊。到时候有的话，你再告诉我。啊，有的话，你、就是、下次你过来，你要看合适的话，你要给定金了哦。我都还没有决定给定金的时候，你都不就是啊，你看合适就定了啊。是的，那个车真的是很多人喜欢。是啊。因为那台车呢，那时候拍了两期视频，好多网友都说好喜欢。然后我就是想缓一缓嘛，然后拖一拖这个老板啊，到时候把这个价格压低一点。哪里知道就过几天来他就卖掉了，这个老板，哎呀，难道人家要的话他肯定也会卖啦，因为有生意，难道人家不做吗？是不是？我还说想压一下他的价格，压到33万了，他36万他都卖出去了。那台车真的喜欢，里面红色的很漂亮。好了，反正没事了，可能那个车和我没有缘，下次看到喜欢的我一定要马上把握机会。回去。